在这个国旅疲软的声浪中，还是有些地方靠着良好的治理与特殊的地理优势，成功转型成为最美森林花园，并且有着中部阳明山的名称。今天我们就抱着期待的心情，一同前往这个生态保育家、体能设施多，又有山林木屋可以住宿的东势林场来一探究竟。Welcome to my channel。哦，对了，我们这一次的露营，你们知道是要去哪里吗？不知道，所以是不是荒郊野外充满了期待？我是怎么形容那个地方的？森林、丛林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说我们要睡在哪边？树上。要睡在树上哈。可是妈妈说有定名树。谁破梗？谁？因为要带拖鞋。要带拖鞋？我说为什么要带拖鞋？会不会是因为带拖鞋比较好爬树？那应该穿钉鞋吧？哦，不行，这样会破坏树，所以应该要赤脚爬树。哦，赤脚爬就是脚踝受伤。对，所以我们现在就是充满期待的啦。我们就是要去丛林探险，对不对 ？Jumping in the jungle。还穿这样？谁我吗？对啊，因为我穿这样才可以融入丛林，对吧？东势林场的前身可以追溯到日治时期，当时被称为四角林，原本是林木采伐区，主要用途是伐木、木材运输、林业经营。战后土地由多个农会分配管理，其中彰化县农会取得主要区域，这就是为什么官网的页面会出现彰化县农会经营。为什么现在变成森林乐园呢？一个超现实的问题，木材产业没落。1970年代后，台湾开始禁止过度砍伐，国外木材大量进口，本土林业成本太高，结果传统林业开始亏损。所以彰化县农会开始思考，森林除了砍树还能做什么呢？于是开始朝休闲观光旅游的方向发展。最后在1984年正式对外开放游乐区，又因为海拔适中，生态保存完整，几乎没有重工业污染，开始出现大量萤火虫，后来变成中部最有名的赏萤地点之一。又搭上1990年代开始吹起生态教育、森林旅游，也是许多人童年回忆，像是学校户外教学、露营、赏萤，这让东势林场从地方林场变成全台知名景点，开启了萤火虫圣地时代。我们住在这边这个梅林山庄，左边走，好几栋小木屋啊，林间小。天色慢慢暗下来，而东势林场最重要的时刻也准备开始。我们依照集合时间，路线有简单缓坡与深度陡坡。我们带着期待的心情前往，从路途中的一两只，一直走到身边就围绕着无数只的萤火虫，感受真的很奇幻。我们今天去萤火虫，然后看到了好多萤火虫，就亮亮的，然后你一直看着那里，会觉得你飞起来了，它轻飘飘的。所以我用了我的超能力，然后我跟姐姐还看到一只在地板上，然后我们就把它抓起来看，所以就这样把它保护住。然后将眼睛放进去，就会看到萤火虫。除了看萤火虫之外，还有什么其他的觉得很有趣的地方？很大的体能公园，那个好好玩，爬上去爬下去，然后差点摔下去。我就是在爬的时候就爬，然后脚滑就摔下去了。那个独木桥就走，我就突然脚滑，然后啪，还好下面有网子。我是觉得人太多了，所以比较要排队排好久。对，因为我们这次来是连假期间，听说是满房的状态啊，真的去看，感觉看起来就是很密集的人，你一堆人在那个设施的前面排队这样。
现在去换房了，因为这间真的。好了，现在就是轮 tour， 非常的简单，对，什么都没有。我说的是隔间呐，好的，当然就是电视、衣橱、窗户，两个墙壁都有窗，然后对，好，这里那个床头就是床，冷气，这个照明，好的，再来就看厕所了啊，这里有一个冰箱啊，杯子，好，一张沙发，化妆台。这个也是一个小木椅，这如果要吃东西的话就这张桌子极小，对，应该再来就是这里了。厕所，来看一下，我有吹风机，大新牌，就是这个传统的住宿会有的。这个卫生纸还不错，有点像好事多那种抽取的，这个算唯一可以加分的啊，应该说。全馆最新，好，就是这个，好，这个浴室就中规中矩啊，中规中矩，好，还有浴缸，好，浴缸，个人觉得是这边有点，应该是说比较像一个套房吧，我觉得就是可能你在外面租房子会有格局，就是房间跟厕所，但空间是大的，空间是大的，好，这边。我们本来是住刚刚是梅林山庄，那因为真的可能是木头的味道，我们吸不出来，所以我们觉得可能味道不是我们可以接受，那就请他们看有没有空房间让我们更换，他们也帮我们做了调整这样子。好，那当然有加差，我们赶快去那个体能训练营去玩吧 ，Go！ 没有炫目刺激的游乐设施，甚至有点像停在90年代。但奇怪的是，还是有很多人会再来。就在今年的3月21号，东势林场祭出40年来开园首度免费入园的优惠，原意是回馈乡亲的暖场活动，未料吸引12000多人来访，人流车潮爆量涌入，连外道路沦为大型停车场，车龙一度围堵长达8.5公里。园方紧急出动员工，一交指挥疏导，并协请警广广播。园区已满载，请民众别再进来了。可见东势林场的独特魅力，但是还是有些批评的声浪。设施老旧、住宿隔音问题、门票住宿价格的讨论，这些疑虑会不会真的让旅客却步？以前总觉得萤火虫只是昆虫，长大后才知道，当一个地方还有萤火虫，代表它还保留着很干净的环境。所以东势林场留下来的，从来不只是风景，而是一整片被保留下来的自然。现在的小朋友还会记得这种夜晚吗？没有手机游戏，没有商场，只有风吹过森林的声音，还有一闪一闪的微光。也许这就是为什么东势林场能存在这么久。它卖的从来不是刺激，而是慢下来。在这个什么都越来越快的时代，还能有一个地方让人愿意停下脚步，其实已经很难得了。离开前回头再看一眼。那个有点旧的招牌，那片陪很多人长大的森林，突然觉得有些地方之所以重要，不是因为它改变了多少，而是因为它一直都还在。这是我们这次对东势林场的游玩体验。这里跟你当初来的时候一样吗？对我们来说是很特别的感受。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一日神队友，记得follow我。